你的这身衣服似乎很适合我，懂了吗？呃，是，大爷，请笑纳。<笑>嗯，还挺合身嘛啊哈哈。啊，大爷喜欢就好。就是颜色我不喜欢。对了，这奇药魔地的,的出口在哪？啊，在那边。 顺着这条路直走，呃、啊，不一会儿就可以走出这片药地了，呃，然后走上一天的路程，便可到达龙城。看在这件衣服的份上，饶你一命，走了。大爷走好。师傅，你没事吧？哼，放心，师傅死不了。哼，不过师傅。 你指的那条路不是去龙城的方向啊？那当然，那家伙去的地方是通向这片要员的禁地——藏龙谷。那里充斥着各种怪物妖兽，他这下是有去无回了。<laughs> 藏龙谷？那家伙会死在那里啊？ 走了这么久还没有走到边界吗？这个家伙是不是在骗我？那个是，这是龙的骨骸。这片大陆已经几千年没有龙出现了，这龙的骸骨着实罕见啊！传闻龙骨内蕴含巨大灵力。 可惜我现在功力全废，不然这龙骨是能让我修为突飞猛进的绝佳材料。呃呃、是什么怪物？近百年了，终于有人来到这里了。哦，竟然有一丝上古先民族血的味道，可惜。 神性已经消失殆尽。什么妖怪？竟然还会说话！<laughs> 我可不是妖怪，见到我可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分。就凭拥有上古仙民的足血，你就有资格接受幻龙经的传承。什么幻龙经？ 我可不需要，你别无选择，好好接受这份恩赐吧。什么？啊！啊！啊！恶心。 刚才那个怪物竟然钻到我的身体里了，那个东西可是从尸体中钻出来的，真是恶心、啊！这，这是……啊！啊！我竟然可以自动吸取龙骨上的灵气！ 难道是因为刚才那个进入我身体里的怪物？想不到我在这药园中大难不死，后面还有这等奇遇，上天待我不薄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原来那怪物是由一篇古朴大气的功法《幻龙经》所幻化，《幻龙经》。 是一门可将游离于虚空中亿万龙力吸收为己用的功法，仅仅只是汲取了几道龙力，就达到了化气境。要是百道、千道、万道、十万道呢？天意啊！我红征自此便是能够崛起了。先试试我吸收的这些龙力，是否能让我恢复修为。